今天啊，你算是逮着了。春哥呢，分享一道这个咸鱼制作方法。春哥用的是什么呢？是燕鱼啊，我们这边都管这个叫燕鱼。燕鱼吧，有一个特点，它肉多刺少啊，就是大人、小孩、老人啊都可以食用啊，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我们呢，首先从背部开刀，开背的时候吧，这刀一定要顺着这个鱼的龙骨去啊，去片，这样呢，鱼翅上啊挂的肉会更加的少一些。挂少点，你肉你不就多吃点吗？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鱼的内脏啊给它剔除不要。为了食用更方便一些呢，我们把这个鱼翅给它剔除不要。这大家大业的也不差鱼翅上挂那点肉了，对不对？一到夏天呢，这咸鱼在我们东北最地道的吃法是怎么吃？大家伙知道不？哎，煎条咸鱼配点高粱米水饭，整二两小散白，跟你说都给你喝栽扔的。鱼骨剔好之后啊，我们把鱼放到盆里边，给它清洗一下，把鱼身上这个血块啊都给它清洗干净，要不这也是非常腥的啊，给它清洗干净了，洗个两遍三遍的。鱼洗干净之后啊，用厨房纸把鱼表面上那个水分给吸着，然后呢放点这个大葱、生姜，还有这个提前泡好的这个花椒水啊，连花椒啊全部放到里边。这个葱姜花椒吧有去腥增香的作用，然后再放入精盐，再搁点胡椒粉啊。川哥建议呢，别腌的太咸，腌太咸吧吃不过瘾，吃鱼肉嘛大口吃鱼肉，你整太咸了也没法吃，知道不？然后呢用手把葱姜味给它抓出来，完了呢我们用按摩的手法在鱼身上一顿摩擦啊，充分的让鱼入味，再把鱼放入冰箱里边腌制10小时入味。然后呢选择一个风和日丽的小天气啊，阳光明媚的小天气，把鱼呢用那个压钩子给它勾住，中间给它穿一根竹签给它鱼肉撑开，这样吧它鱼肉它粘不到一起去啊，晾晒的效果会更好一些。像这种室外温度能达到25-26度的26-27度啊，晾晒一天就可以了。你别晾太干了，晾太干了吧你鱼肉你吃就硬了啊，就稍微绷皮这种状态啊，一捏里边是软乎的，外边一层皮绷皮了就 OK 了。然后我们把头去掉不要啊，因为鳃我们都没抠，鱼头也没有多少肉，我们就不要了啊，给鱼一分两半。所有的准备工作已经完成啊，我们开始制作。首先呢我们边锅烧热，加入食用油把锅润下点，然后呢哎把锅中油倒出，放入这个大豆油。这时候呢我们把炉火调小啊，煎鱼时火千万不能大啊，就小火慢慢煎的。这时候呢我们把鱼放入锅中啊，煎一条就够用了啊，一条鱼啊就够一盘的量了。油温升高，我们赶紧把边锅离火，然后呢哎这底部已经煎得差不多少了，再把鱼翻个面煎另一面。这个煎鱼的过程啊，这油温不能超过100度啊，就是说小点火慢慢煎的，这样吧鱼肉吧能更加的鲜嫩一些，一吃外边皮儿哎是脆的，肉是软乎的，是鲜嫩的，这种效果是最佳。小火啊煎这个1分多钟2分钟，待鱼肉这面什么成金黄色，这鱼肉就熟了。然后呢我们把这个锅中的油给它倒出去，然后呢川哥建议啥呢，等鱼凉一点的再用手撕的啊，你要不真烫手啊。一条手撕鲜鱼搭配一碗小米水饭，花卷馒头，炒丸土豆片，这早餐不美贼了吗？如果大伙呢喜欢川哥的美食视频，别忘了转发点赞加关注，川哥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明天再见。翠花上菜了啊。